下面跟大家分享一下打那个木桶的双花裤啊。首先拿到一个头子，那这第一转压到这个手抓住，不要动。第二下也是手抓住，压在这第一个上面，这样子绕一圈过来，这样子把竹丝反过来穿过来。穿第二下，要把这个竹丝呢这样子，这个位置又把这个竹丝变过去，这样子变一下，变过去之后，这里就到第四转的时候，那个这插到这个梁的根梁，插到这头子上。这个要跟梁的后面，这样把它拿上来，大小固定好了之后就跟梁跑。那这个是梁，跟梁的后面一直走。那跟这个是梁，这个跟后面，不要走在前面。这一转都是跟娘走的，跟娘走呢，这里本来有个还要跟个娘的，这双花裤在这里就不能跟娘了，就要这最后一个跟娘不要跟，就把它分花啊，那就是把这个娘拿下来，那这后面有个搞成这搞一个捞一压一。这个双花裤这一步很关键啊，这个娘的头子要换在这中间，不能压得住这个，这个裤搞得差不多大，破花。那这个娘把它这样子捏开，是吧？这就花开了。这个花就破开了。每路打的这个都要差不多大啊。第六转的时候也是跟娘的后面，娘怎么走就怎么走。到了第七路的时候，那就这个捞压这两匹，捞这两匹，压一捞一，那捞这两匹，压一匹捞一匹。这一转都是一样的，第八转了，第八转是压二捞二，压二捞一。到第九路了，第九路是压二拉二，压这两匹捞这两匹，就这有路了，就结束了。捞这两匹，压这两匹，捞这两匹。这个最后就插到娘的根梁，这里插下去就结束了。对，然后下去。